一到七月，随着哈密瓜的成熟，空气也变得甜蜜粘稠。很快，相隔不远的吐鲁番葡萄也将成熟。探索发现即将播出《天山南北寻味记》第三集。哈密，古称伊吾，自古就是西域金侯中华古魏之地。早在东汉时便有驻兵屯田。今天的哈密则因为哈密瓜而被世人熟知。夏天的来临给哈密带来了更多的游客，人们到这里的第一件事儿必然是品尝一口中外闻名的哈密瓜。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新疆哈密。今天请大家品尝的哈密瓜是西周蜜17号，它的含糖度是15%，它的特点是皮薄肉厚，香脆可口，请大家品尝。哈密瓜，维吾尔语称之为库红，意为甜瓜。其含糖量平均可达15%，味甘如蜜，奇香袭人，素有瓜中之王的美称。这是糖度是18%，特别甜，这个瓜是自然长大的瓜，这个颜色很麻味，这个里面的糖度。早上6点多钟，巴里坤草原才刚刚苏醒。汉族小伙儿倪阳春就迎着朝阳上山了。巴里坤县位于东天山脚下，这里四面环山，草原辽阔，分布着大面积的原始森林。7、8月份大雨过后，天山北坡的草丛中就会生长出很多蘑菇来。倪阳春每天早上的工作就是上山采蘑菇。因为这一片从小就在这片山底下长大的，对蘑菇啊，在哪长啊，还有山上的地形啊，什么都比较熟悉。倪阳春的父母开了一家农家宴，每天对蘑菇的需求量非常大，常年采蘑菇的经验让倪阳春对山里的各种蘑菇都了如指掌。黄色的蘑菇就是回去做那个什么野蘑菇炒肉啊，那种蘑菇它因为它长得比较瓷一点，然后它会炒蘑菇的时候就水分少一点，然后味道也不会流失。巴里坤的七月，无论是农村还是县城，大街小巷上随处可见正在晾晒的野蘑菇。从山上下来，倪阳春一家人就忙着对采来的蘑菇进行处理。蘑菇表面的泥沙杂物要轻轻刷掉，然后切成薄片晾晒。草原夏天强烈的紫外线会很快筛取蘑菇里的水分，而将所有浓鲜的味道保留下来。
巴里坤县是哈密地区一市两县之一，历史上是通往西域的咽喉要道。陕西人马健目前在西北大学文化遗产学院做讲师。从2005年起，每年夏天他都会带领15位来自全国各大院校的考古相关专业学生在巴里坤做项目。就在马健带着学生们辛劳工作的时候，白风侠已经开始制作土火锅了。土火锅中制作较为复杂的配菜叫夹沙，将牛肉馅、鸡蛋、淀粉、调料搅拌均匀。夹在摊好的两张蛋皮中，切成长条或菱形，在油锅中炸至金黄，夹沙就做好了。土火锅在我们巴里坤，是比较有名的，游客来以后都喜欢吃，特别是在冬天的时候。巴里坤天气比较寒冷，接待一些亲朋好友都喜欢做土火锅。巴里坤火锅是用传统的铜锅，装锅子时先要将豌豆粉条铺于锅底，然后一层层的码放食材，夹沙、丸子、羊肉、豆腐、蘑菇、蔬菜，品类繁多，排列有序，最后再浇上骨头汤，摊开之后即可食用。在各类火锅大行其道的今天，土火锅依然是巴里坤人餐桌上的惊艳之作。这两天胡尔曼汉家的猪秀场有点忙，开斋节就要到了，多数工人都回家过节去了，只剩下两三个姑娘还在赶制一批客户早就订好的产品。好在胡尔曼汉的女儿哈尼发胡尔曼汉也从哈密市回来过节，总算可以帮胡尔曼汉两口子减轻些负担。胡尔曼汉从小生活在巴里坤，曾经是名牧羊人。30岁才开始学习猪绣手艺，凭借自己的聪明勤劳，加上始终坚持纯手工制作，他很快创办了自己的家庭工作室。产品不止在当地很受欢迎，还远销国外。在乌鲁木齐和哈密等地也有自己的店铺。中午，哈尼发胡尔曼汉放下手里的活，开始帮妈妈做午饭。毕竟是节日，一家人准备好好犒劳一下还坚持在工作室工作的几位姑娘。羊肉切丁，放入油锅中炒香。除了适量的咸盐，不加任何其他佐料。肉炒到7-8成熟时，放入小块的奶疙瘩，加水焖煮。半小时后，奶疙瘩质地变软，化入汤中。这道奶疙瘩炒肉鲜香无比，是哈萨克族人家的传统菜肴。
忙过了中午饭点儿，倪阳春的妈妈才有时间为自己家人准备午饭。野蘑菇干要先放进温水里浸泡，再将当地土鸡切成大块，下入凉水锅中去血水，以保证汤色清亮。在开锅后的鸡汤里加入泡好的野蘑菇、姜片、枸杞，继续炖煮40分钟，撒上葱花香菜，一锅美味的野蘑菇炖鸡就做好了。夏天是八里坤旅游业的高峰，农家宴的生意很忙，倪阳春的每一天也都过得忙忙碌碌。在家人面前，他很少谈论自己的想法，但那个青春的梦想却一秒钟也没有从他年轻的心里离开过。脑海里面永远要留着两个味道，一个就是机车上97号汽油的味道，还有一个一定是我妈做的野蘑菇炒肉的味道，这是我身上永远的味道，永远永远都不会忘记的。八里坤气候凉爽，风景宜人，是哈密人经常前来游玩的地方。八里坤草原也被誉为新疆三大最美草原之一。罗建琴的八里坤扒肉就依托这片美丽的草原，香飘百里。取羊肉前腿和肋骨肉，先在肉上开几道口，放入腌料腌制半个小时。罗家扒肉在八里坤小有名气，据说除了坚持选用八里坤地产的羊羔肉外，最主要的就是这种根据多年经验总结出来的腌肉方子，且密不外传。腌好的羊排先过油炸至金黄，这个过程的主要目的是为了保证在之后长时间的蒸制过程中肉不会散烂。现在羊排上了蒸锅，63岁的张兰心打门球已经有些年头了，如今是哈密宫殿公司门球队的队长。全部队加油！这两天他带着自己的队员从哈密市来到八里坤参加一年一度的老年门球大赛。上蒸笼蒸过40分钟之后，罗建琴取出蒸肉的原汁，加上淀粉勾芡，再与青红椒等各种配料炒制后浇在扒肉上，这道八里坤扒肉就可以上桌了。罗家的八里坤扒肉早已是小城品牌，必须提前预定，否则无缘得尝。张兰心的门球队今天比赛成绩并不好，最终没能进入决赛。他专门带队友来吃扒肉，消除一下大家稍显郁闷的心情。到八里坤来参加比赛，成绩其实不是很重要，赏美景、品美食才是老人们此行最主要的目的。班俊峰和安庆喜是一对相识30多年的老朋友，他们都是摄影发烧友，而他们的另一样共同爱好则是关于哈密瓜的。晚饭后，班俊峰开始为明天的哈密瓜宴准备哈密瓜干。酿制哈密瓜干的方法很简单，将新鲜哈密瓜掏籽去皮后，切成4-5厘米宽的瓜条，挂在铁钩上晾晒。
用牙签分开瓜片，为的是晾晒均匀。哈密夏夜里干燥的空气和微凉的晚风会帮助哈密瓜完成脱水蜕变的过程。一般的情况下，我们晾瓜干的时候都是要10天左右或者一个星期，像这样的天气的话 一个星期基本上就干了。但是我做的这个菜呢，要求它这个瓜干呢，就是说我们把瓜干绕到这个枝头上了以后，它不断就有一定的韧性，水分呢不能完全都没有了，这种感觉下来以后呢，做出来的瓜干它的韧性就是糯软糯韧，再加上呢它的这个水分，原汁的这个水分不流失了以后呢，它的甜糖分和香味它就重一些。作为哈密最早的哈密瓜宴研制者，班俊峰早在上世纪80年代就已经创制和规范了哈密瓜宴，并作为哈密的代表宴席风靡了整整10年。班俊峰的看家菜是驼掌蒸瓜干，驼掌去壳，用生姜和料酒反复煮沸，清理干净，剔骨处理后的驼掌放入砂锅，依次加入老母鸡、牛排、葱姜、八角等数十种配料，炖煮10个小时。炖煮软烂的驼掌切片后，与哈密瓜干一起码盘，还要再蒸10分钟才能出锅。长时间的等待才能换来这样极致的美味。进入了咸鲜味的哈密瓜干仍保有脆甜可口的水果口感，驼掌却得益于哈密瓜的清香，完全没有了腥膻，口感又糯又弹，风味独特。安庆喜的拿手好菜则是一道自创的瓜汁焗羊排。选的羊肉呢，要必须要选我们当地，哎，土生土长的咱们这当地的小羊，啊，羊肉比较嫩，啊，肉质比较嫩的羊肉。选这个瓜汁呢，必须选咱们哈密瓜熟透的，糖度能达到14度以上的。哈密瓜肉打成汁，与水、盐、料酒等调料共同腌制羊排。6个小时后，在腌好的羊排上刷一层哈密瓜汁，入烤箱烤制。每20分钟取出，刷一遍瓜汁，共刷2次。剩余的哈密瓜汁里加入冰糖，熬成果酱。烤好的羊排沾上浓甜清口的哈密瓜酱，酸中带甜，酥中带脆，既有西域风味，又有西餐特色。吐鲁番，这个被天山山峦层层环抱的狭窄盆地，在古代因地势高敞、人数昌盛而得名高昌。在今天，以其酷热的气候、甘甜的葡萄闻名于世。米吉提家世代居住在吐鲁番市亚尔乡亚尔村。坎儿井一直是全村人世世代代延续下来的唯一水源。刚打上来的坎儿井水冰凉清澈，将羊肉直接放入冷水锅中一起加热。水开后放入胡萝卜，继续炖煮40分钟。
米吉提的父亲阿布利米提15岁时，村子经历过一次洪水，洪水冲毁了不少坎儿井。阿布利米提和村里的年轻人一起疏通修复了村庄附近的坎儿井，引来纯净的天山雪水滋润着家园绿洲。用坎儿井水炖煮过的羊肉原汁原味，清香扑鼻。清凉甘甜的坎儿井水不仅隔离了夏日的炎热，更是养育吐鲁番人上千年的生命之泉。在吐鲁番盆地东侧，有一座名为鄯善的小城，这里是离沙漠最近的城市，赫赫有名的库姆塔格沙漠距城中心只有2公里。鄯善人为了守卫家园，拼尽所有力气，把沙山硬生生挡在了家门外。童秀芳和丈夫雷生人是鄯善县七克台镇南湖村人，与当地人多靠种植业为生不同，他们一家很早就开始经营自己的烤馕生意。鄯善大面积种植葡萄，葡萄藤变成了当地最易得到也最经济适用的打馕燃料。雷生人家的馕坑是十里八乡馕坑中体积最大的一个，将干燥的葡萄藤点燃，充分燃烧后，再用水小心地将明火扑灭，盖上盖子，保持好温度。此刻馕坑里的温度已经达到140摄氏度左右，用馕托把成型的馕坯送入馕坑，贴在已烧热的坑壁上，再将馕坑盖严实，持续烤至40分钟。雷家的烤馕十几年来以风味独特、分量充足，备受乡里乡亲欢迎。雷生人夫妻俩忙碌的早上，鄯善人马寿祥也早已经在市场采购了。马寿祥家是鄯善县制作回族宴席九碗三行子的非遗代表性传承人。到他这一代，家里已经有7代人传承做九碗三行子这门技艺了。九碗三行子，回族人又称坐席，一套讲究的九碗三行子宴席，对于原料的新鲜和配料的丰富都有很高的要求。将肉馅儿捏成丸子，以老汤烫淀粉做出白色雪花，放入丸子滚匀，上笼蒸，这是雪花丸子。将鸡蛋或面粉调成糊状，
裹在肉丸子外，入油锅炸成金黄。这是黄丸子，也叫喇嘛丸子。林林总总将所有原料依菜谱一一配好，总共要装九大碗。这个九碗三房呢，从整体来看，它横三竖三，形成一个九碗。马寿祥整个白天都要忙着备料，才能保证晚上在夜市的经营。为了售卖方便，他把传统的九大碗合成了一碗。但他从来没有忘记的，就是要保证原汁原味，尽自己最大能力把回族人记忆里的味道传扬下去。回到吐鲁番，阿布利兹兄弟俩早早就开始忙碌。家有贵客来，兄弟俩心情很好。而此刻，阿布利兹兄弟的客人还正在录音间里忙碌着。蒂斯尔·斯坎德尔是吐鲁番歌舞团副团长。多年来，致力于民族歌舞的挖掘、收集和整理、录制工作。今天，他和同事胡加买提·加帕尔忙完手头的工作，将要前往爱丁湖乡采风。爱丁湖黑羊是吐鲁番地区农牧民在畜牧业生产实践中经过长期自然选育形成的独特畜种，主要分布在爱丁湖一带的乡镇。将宰杀的新鲜羊剔出排骨，切相同大小的块。这是一锅需要清炖的羊肉。另一种做法是，铁锅烧热，放入清油。将黑羊肉倒入锅中，翻炒到表面金黄，放盐后加水红烧。这道红烧羊排盖囊又叫囊焖肉，是吐鲁番当地一道知名的家常美食。羊肉红烧40分钟后，放入洋葱、番茄、青椒等配菜，再把两张馕盖在肉和菜上，稍作焖煮，让汤汁慢慢进入馕饼之中。出锅时要先将馕饼取出放在盘子里，再将肉块和菜取出盛在馕上。一边吃馕一边吃肉，馕焖肉兼有主食和菜肴的功能，其味浓郁醇香，深受食客喜爱。
作为毕斯尔斯坎德尔的得意门生，哥哥阿布莱提江阿布利兹对于能请老师和弟弟来家里做客感到非常开心。而对于毕团长来说，他的艺术灵感一直都源于生活了一辈子的吐鲁番，这里也是他热爱和始终歌唱的地方。十月底的克拉玛依清晨温度降得很低，这座西部最著名的石油城迎来了它的冬天。和往常一样，马建明的一天从晨跑开始。他并不是土生土长的克拉玛依人，但这座城市却记录了他人生中最重要的20多年。马建明自小喜欢画画，虽然从来没有专门学习过，却有着提笔就能画的本事。去年，马建明加入了克拉玛依市的社偶创意社，为社团办公室画了不少墙画。另一间办公室里，社团的年轻人正在帮马建明准备他要试讲课程的材料。各位成员大家好，今天是我们社偶创意社的烹饪大课，由我们的副社长马建明来给大家上了道好菜，鼓掌。烤肉得用炉子烤吗？陶烤。社偶创意社由很多年轻的克拉玛依人组成，是一个以艺会友的民间社团，专门举办一些创意活动。社员有公务员、油田工人，也有生意人、自由职业者。这间教室是社偶创意社所在社区为支持青年创业免费提供给创意社使用的。近期社区有很多居民希望创意社可以开办一些美食交流活动，马建明就试着先跟同事们分享几道他的创意料理。这个菜的成与败，炸囊是最主要的，所以啊，小伙伴们看看仔细一点啊。第一道主料用到的是新疆最有代表性的美食羊肉和馕。好了，现在就馕恰到好处了，看到没有，像不像鸡皮儿？羊肉入锅爆炒，洋葱必不可少。洋葱放进去翻炒一下，这是咱们新疆大新疆的王牌调料。再加入大量的孜然粉和辣椒粉，然后放入颜色金黄的炸馕条。哎呀，太好吃了，我已经闻到香味儿。马建明给这道菜起了个名字，叫金条炒烤肉。金条炒烤肉，金条就是咱们这馕代表的金条，对吧？嗯。到时候我就可以炫耀我炒的菜，拍帅的啊。嗯，发给我了。好。作为新疆最典型的移民城市之一，克拉玛依的饮食文化不仅囊括了五湖四海的特色，还极大程度地与新疆少数民族风味饮食相融合，形成了别具一格的本地饮食。马建明做的第二道菜，原料用到的是地方小吃面肺子，做法却很西式。融一圈面肺子，切条裹上面包渣，入油锅轻炸。油炸后的面肺子入口酥脆，香味浓郁，搭配酸酸甜甜的番茄酱，让人欲罢不能。有点那种西餐的感觉，有点，哎，然后小孩子呀这样的，老人家吃也好消化，带点酸甜味儿。嗯，你看停不下来了，你看。对，
吃吃，继续。杨新兵今年42岁，20几岁就到克拉玛依讨生活，很快就在当地一家凉皮店安定下来。这一坐就是18年。每天，杨新兵都要在熟食品加工基地完成当天的凉皮制作。由于销售量较大，工厂早已用稳定的机器代替了繁琐的人工操作。在平底盘上刷一层薄薄的熟油，倒进一勺面浆，左右轻摇，迅速铺匀，使凉皮薄厚一致，隔水蒸熟。出锅的时间直接决定了凉皮品质的好坏。每次揭开锅盖时，凉皮必须冒气泡，而出锅时则一定要有褶皱，这样的凉皮才算熟透了。熟透的凉皮柔软透亮，光滑筋道。杨新兵做凉皮的手艺几乎都是薛栋兰手把手教会的，现在只有在需要熬汤料的时候，薛栋兰才会带人来到加工厂。薛栋兰原籍山东，今年76岁，在克拉玛依做了30年的凉皮生意，至今他还是坚持自己切料、配料、熬料。这锅加了30多味中药熬制的汤料，正是薛栋兰凉皮在克拉玛依独树一帜的招牌。凉皮的风味还在于辣油的调配上，香料打磨成粉，和芝麻一起拌入辣子面中，泼入滚烫的油，香味瞬间就被激发了出来。那味道辣中带香，香中透辣，远远的就能闻到。新疆人爱吃凉皮儿，几乎每个城市都有自己的凉皮品牌。这种风味小吃既美味可口，又经济实惠，几块钱就是一顿美餐。在新疆，凉皮儿是一种常年供应的小吃，不受季节限制，无论春夏秋冬，凉皮儿店的生意照样兴隆。上世纪80年代初，克拉玛依兴起了一股自制凉皮子的热潮，几乎每家都备有一个专门用来做凉皮子的铝制浅盆。薛栋兰家的凉皮儿就是在这股热潮中渐渐形成风味，并在竞争激烈的市场上延续下来。现在店每天要卖出几千份凉皮儿，这些凉皮儿被克拉玛依人带到了全国各地，甚至世界各地。